悦木部与建筑中心，我们合办了一场与耶稣到丁家走苦路啊。今天的天气刚好下雨，真的是让我们真的更深的体验耶稣他当年背上十字架走上山上的这样的一个体验。那我们这一次的活动呢，我们号召了80位义工以及200多位的员工及员眷一起参与了这样的一个活动。那在这个活动大会里面，我们特别准备了一个包包，还有我们的这个毛巾 Walk with Jesus 以及这个瓶水，然后透过我们生活中真的工作很忙碌之余，可以放慢脚步啊，让我们一起践行在这个挂山的步道当中。那今天很特别，在我们的沿路的当中呢，我们会设置了14个这样一个过关卡真的是再一次体验说耶稣当年走上这样的苦路的时候他所经过让我们一同来感受。其实最重要的是要让我们更深的明白，这个人生生活到处都有苦难有挑战，但是在耶稣里我们会有心灵的平安。分不清楚是雨水是汗水甚至是泪水，虽然短短的一程路，但是更能够体会耶稣他怎么爱我们，他牺牲自己是为了要拯救我们。主啊，感谢你让在你受难的这个前一天即将要被钉十字架，主啊，我们能够和你同行去感受，也恳求主你让我们更加的用谦卑的心来服侍你，来高举奉你的名所设立的彰化基督教医院，成为台湾民众最好的照护，来荣耀主你的名。主啊，谢谢你，感谢你，感谢你。彰化人彰化市新闻记者林明佑采访报道。